又到中秋啦，中秋节快乐！最近点啊？中秋节快乐！估唔到咁耐冇见你仲记得我啊！我啱啱收工咋，你呢？同紧屋企人食饭啊！我都系啱啱收工咋，好难先就到时间同屋企人食饭。我都系啱啱收工咋。先就到時間同屋企人食飯。都唔明你啲男仔孤立有乜好玩？如果唔係成套戲，都唔會陪你出嚟。做咩啊？又同男朋友鬧交啊？唉，唔好提佢，成日問我第時想做乜，人生有乜目標，聽到都煩。乜你唔係想做獸醫咁咩？够分先得噶，读会计就得，读兽医边有咁易啊？你已经好好噶啦。乜你唔好咩？我啊，我嘅梦想咧系做一个职业嘅篮球员。不过咧，我而家连业余嘅水准都冇咯。咁你咪搵份工做住先咯。我就系唔想未做过又放弃。我觉得咧，他朝有一日咧，我会好似呢一堆火咁样。发热发凉，唉，煲你个蜡啦！我夜啲仲要赶翻公司啊！今次有个几好嘅角色，我一定要做好啲。冇见你咁耐，估唔到你一啲都冇变过喎！为咗你个目标而奋斗啊！你的决心真是令我羡慕啊！你教我的，那阵时你追我 friend 讲嘅，我就是知道一定要努力，就一定有机会成功嘅。喂，其实唔使咁愁啊，今年唔得咪下年嚟过咯，希望在明天啊嘛。唉，你讲就易，春年就有春年要烦嘅嘢噶啦。教你一样嘢，包你开心翻。将你所有唔开心嘅嘢，化作一督口水，然后尽全力吐落去。咁我得噶你？诶，一系咁啦，将你所有唔开心嘅嘢咧，投射晒喺呢樽水樽度，然后咧，嘿，哇！做地产经纪咋，手停口停，每个月又要供楼，我而家连拍拖都冇钱啊！所以不知几时冇你，当年嘅理想早就冇咗啦。我记得你嗰阵时立志话要做漫画家，做了山名第二啊嘛。了山名第二，我都真系想啊！我记得嗰时做漫画得几千蚊一个月，做咗几年之后，咪又得个街。其实我都不是考虑很多的，每年有这么多新人在电视台，我现在可以做一个有大头的角色，其实已经很好的了。话是话，那你钱银方面你自己够不够使的？够自己使，够自己使啦。其实我现在身边有很多人都结了婚生了小朋友，我都怕过了几年我会变高龄产妇。不过我都想继续坚持下去。日复日，年复年，由光明走到暗处，由暗处走向光明，时而迷失，时而无奈。每个阶段都会有高山低谷，去见证住自己的成长。我觉得呢，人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实现自己想要的梦想，是天经地义的。就好似鱼喺水里面游水，水里面呼吸咁样。理想同现实好多时候都强差人意。其实我谂下，做条咸鱼都唔错啊。人如果有钱，想做乜都得，想去边就去边，移民就移民。就算条鱼喺个海度都唔知去边，都系水流去边，佢就游去边。
你咩相喎？喂，你睇下，你睇下条鱼，边咸鱼前啊？你都系咁咋？啊，系啦，你记唔记得阿红啊？以前咧，我哋咪成日出嚟玩嗰个咧？我记得啊，我早半年前撞过佢。佢嗰阵时买一层楼，死悭死抵。佢一个人打两份工，日头做文职，夜晚兼职揸的士。你话条鱼系咪应该翻去海入边啊？嗱，等我教下佢先。喂。其实我想告诉你，阿红他在两个礼拜前就过了身，听说是积劳成疾。我都收到消息，所以不想看看你这排怎样。我爸早把他退休，他覺得人生好像沒有方向一樣，好像在等死。其實我明白他為什麼這樣想，他為了家庭，為了生活，努力工作了幾十年，退了休一定很不慣。那我就在網上抄別人的金句鼓勵一下他咯。他看完之後又好像開通了一點。在人生有限的時間裡面，除了盡力而為地生活，更应该尽力在生活以外的层面满足自己。缘来缘去，缘如水，花开花落，终有时。没人会知道自己的死期，只知道这一日一定会来。虽然不知道自己的理想可不可以实现，但都要盡力過好眼前的生活。唔識啦，係咪傻噶？佢講條魚啊，哇，救咗條生命喎！你低人噶？喂，咁都要打？日子煩惱咪又係日日都要過，有時間約出嚟食個飯見個面啦。虽然我哋住咁近，但好似有成十年冇见啦。纵然有太多嘅不情愿，有啲人都系要走嘅。纵然有太多嘅不甘心，青春都系会过。纵然有太多嘅委屈，太多嘅心酸。纵然有太多嘅惆怅，太多嘅苦恼。请记得笑着迎接明天的太阳。记得吗？说过理想争斗不计代价，年月里悄悄的往后退，可不可怕？若去追，如流星般台尽消失去，仍怀着信念吗？但岁月已不许，原来是我放弃了寻找自我，谁和谁曾也经过，浮浮沉年月里，不止我一个，历练从来未怕多，难得犯错，过客每分每刻拍掌来共。新做我，从头来由我选过，昂然仍难。
识上珍惜每一刻，世界变卦再多。